大家都知道啊，澳门嘅旅游局咧，每年都要使好多钱去做旅游宣传广告嘅吓，唔系旅游局大方，而系嗰啲系公帑。不过啦吓，一场风灾咧，旅游局使嘅呢啲公帑可能全部都要冻过水。澳门嘅旅游形象可以讲系插水啊。关键嘅问题就系、是，当外地嘅游客遇上天鸽，真系唔知道可以揾边个部门求助。澳门话要打造世界旅游休闲中心，有金碧辉煌嘅酒店。有亚洲前列的 GDP， 但是一场台风令到澳门的旅游形象一铺清袋，旅客被台风连人吹倒，滞留关闸无人问津，旅客一吐火都不知道找哪个投诉。 No water, no shower, no light。 等了快两个小时啊。 等的士等了快两个小时。 说说你的感觉对澳门交通。烂。食物的味道也很重，因为像那个美食街的地方就很热，然后有食物臭酸的味道。按照政府部门的架构职能，游客在澳门期间遇上了严重的意外、灾祸或者灾难，以及出现危急情况，旅游危机办可以采取即时和有效的行动性措施。但是天鸽杀到，旅游危机办事不关己，高高挂起，旅客无奈亦无助。旅游危机办直接隶属社会文化司运作，社文司司长谭俊荣担任主席。不过成员的构成就相当复杂，分别有各司办公室、警察总局、海关、卫生局、身份证明局、交通事务局等等，超过十个部门代表。多头协调变成冇人协调，多头管理变成冇人管理，设置上面独一无二，管理上面形同虚设，可能正是今次旅游危机办被炮轰的根源所在。我话卫视综合报道。